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 Oroton 的手机直播音效卡。那这边的话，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这音效卡这边有这个充电口，它这边有电池显示啊，它有电池显示。那这边呢是这个 OTG 的接口，可以让我们接电脑。那上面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，这边的话是这边是这个最右边这边是手机1跟手机2哈，它可以接2只直播手机的口在这里。那这边呢，这右边数在第3个是伴奏孔，伴奏孔在这边。然后这边呢是这个话筒，话筒就是麦克风，麦克风的孔在这里。然后最左边这个孔呢，就是我们的耳机耳麦孔，在这里。那我们先把这个直播线啊，直播线我们把它跟伴奏线大家看一下啊，直播线跟伴奏线都是一样的哈。那这2条线也可以互换，那头尾也都一样可以互换。那比如说这是直播线的话，我们就要按直播手机哈，直播写手机1或手机2的地方。那另外一端我们就要买这个转接头来接我们的 iPhone 或者 Type C 转 3.5 的头哈。因为现在大部分的手机都是要转接头的了哈，那就像这样把它接上去就可以了。那另外一端是伴奏，伴奏的话，我们也是要接伴奏线哈。那接我们的伴奏手机的耳机孔。那如果伴奏手机也是没有耳机孔的话，那也是要买 Type C 哈 ，Type C 或者是 Lightning 转 3.5 的线。那这个线的话，大家买的时候要小心哦，因为有些它只能够听不能说了哈。那这个线如果最好是在 iPhone 专卖店啊 ，iPhone 专卖店购买这个原厂的线，不然的话有些地方卖的它不能够直播，它只能够这个听歌，所以会造成直播的失败。那 Type C 的线呢也是一样，最好买原厂线哈，原厂线。那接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播啊。不过在接好之前，我们还是跟大家讲一下，直播手机最好是能够重开机。APP 滑脚重开机，以避免这个记忆体不够造成直播失败啊。那除了这样的接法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把伴奏用蓝牙配对啊，那就不用这一条黑色线了啊，这里伴奏就不接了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用蓝牙配对，然后可以省下买直播线的这个伴奏线的这个转接头啊，手机的转接头。当然你也可以接什么？可以接，这里也可以接电脑、PC 或 Mac 的耳机孔，这是可以接我们家里伴唱机的耳机孔哦。这接电脑的方式就是这里要去接这个电脑的耳机孔哦。那当然我们现在是接一个伴奏了哈，伴奏平板或伴奏手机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介绍这个 OR7K 声卡这个 OTG 的接法哈。那这个是线材夹啊，这个 Lightning 跟一个这个 USB， 还有一个 Lightning 的母头哈 ，Lightning 的充电头啊，这个线要加买哈，这个就可以让我们的这个音效卡有 OTG 的接法。那我们现在先把这个手机啊，是 iPhone 手机啊，那 iPhone 手机的话，我们把这个线材夹呢，把它插上去啊，把它插上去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的 OR7K 这个，它本来这个充电的这个线啊拿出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接到这个有个相机的符号这边啊，左边这边把它接好。那这边接哪里呢？接我们左边这个电脑 OTG 这个孔哦，不是接充电哦，是接这边左边这边哦。它这个有梯形哦，大家不要接错，要有个梯形，要接对方向才插进去，接反了插不进去啊。它接上去之后，其实你看大家也可以发现它已经开始充电了啊，声卡已经开始充电了。然后这时候呢，这边我们再接什么？接我们的充电头。那充电头当然是最好是用行动电源哈，Type C 充电头 ，iPhone 我把它接上去，接上去。那接上去之后呢，我们的这个 iPhone 已经开始充电了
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好 ，iPhone 已经在充电了。好，那这样就可以达到呢，就是我们边直播边充电。好，我们只要这个充电头，它就可以帮怎么样？帮我们的直播手机跟这个音效卡同时充电。好，这是 OTG 的接法。当然有一些 APP 是不支援这种 OTG 接法了哈。比如说像 Mia 啦哈，欢乐语音啦，Line 啊这些，有一些 APP 是不支援的哈。那其他像有一些 APP 也很多都支援这种 OTG 的接法啊，是 7UP、Mimi 啊、iPad 啦哈，这些都有支援啊。那这个 OTG 接法，当然它的声音会比较干净一点，比较这个音质会比较好啊。那以上就是这个 OR7K 这个声卡跟这个 iPhone 的 OTG 接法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把这个 OTG 线连接到我们的这个录影的手机了哈。我们现在这个是经过 OTG 线哈，接到我们的录影手机的声音是这样。那我们可以把回音把它关小一点。啊，这回音响减就是回音了哈，回音响减就是回音减小。那回音响加就是回音变大，回音变大，像这样。那我们的回音就可以变小。那回音最强的时候呢，就是那个 KTV 的模式哦。那流行是次耳，比较次一等的。那最小的回音是那个专业哦，专业。那喊麦的话是低音加重。那我们这边高低音也可以加强了，好吗？我们可以把高音加到最大，也可以把低音加。那像这样，我们把低音加到最大，这样声音比较厚，但是也比较。虽然比较浑厚，但是也比较糊一点哈。我们比如说，我们示范一下，我们唱一下歌。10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。然后把高音开到最大，我们再唱一次看看哈。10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。高音最大会比较亮。那所以高低音我们可以那个斟酌使用。那回音我们把它关小一点，这样比较清楚。那这边呢还有这个各种的这个掌声响声。谢谢直播间的宝贝们，请关注一下。好，那这边还有变声。这是女变男的模式。这是男变女的模式的声音是这样。这是娃娃音啊，娃娃音声音。这是模音模式。那我们如果不想要变声，我们就按模式，我们就会跳到这个正常的这个专业模式，或者是流行 KTV 哈。那当然我们可以放伴奏。好，这边原来声音是这样。伴奏可以变小声。伴奏也变小。伴奏变大。看这个消元音，这是消元音。那我们听到这个消元音消的并不是太好了，有点残音啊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在一些歌曲呢，大概只有60到70、80的成功率，还有30左右会失败，会有残音，会消的不完全。然后把消元音关掉。那这边也有闪避功能闪避。当我朝着反方向。我一讲话，伴奏就变小声，就是闪避。抖着肩膀哭泣，问自己在哪里？曾经并肩往前的。这样就取消闪避沉默着懂得。好，那这边还有电音。电音的话会稍微有一点抖抖的声音了它就会
变得有点怪怪的这样抖我音。的委屈，时间它总说谎，我从不曾失去那些肩膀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。啊，电音的话就会有一点抖音的声音的出来，大家可以听得出来，它有这个效果。那蓝牙的话，我们把电音关掉的话，就按中间这个模式切换，它就会变成把电音关掉。然后我们这边有蓝牙，蓝牙如果开启的时候，它会闪的话就准备跟我们的伴奏手机配对那当然，如果你用伴奏蓝牙的话，那等于说你这一条线都不接了，这黑色线就不接了，直接用蓝牙配对。这样的好处就是说，我们如果说这边是 iPhone 或安卓，它是没有那个 3.5 的接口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？我们就可以省下买这个转接头的钱直接用蓝牙配对，这样也是个很好的办法。然后其他的话，这个其他的使用办法呢，还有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。好，谢谢各位。